笑的話不會可找到知己哪會孤獨，偏偏我永沒有遇上，問我一生中人的風霜怎麼結束？可以愛的話不退縮，可想知的心哪怕追逐，可惜每次遇上熱愛，沒法使我感覺我終於遇上幸福。你說愛我等於要把我捕捉，實在無法登起這一種愛。